在我们的手掌内部这2个点这是手掌内部，在我们的小指跟无名指，还有中指跟食指的根部这2个地方也是可传点，大家也可以按一下按一下这2个点，都去按一下，这2个点也可以帮助我们止咳喘。我们一般呢，拿出我们的这个我们的这一个拨筋棒，就这样按，它就可以缓解，所以有外面的，有里面的那有人说，老师左手还是右手？一起做左手右手都做，因为我们一般来说就2只手，左手做完做右手，右手做完做左手，咳就会稍微缓解下来。